不知道自己的根性，我们遵守世尊在《大集经》上啊这一段开示，我们选择净土，那就对了。根据世尊的指示，我们生在末法，我们选净土法门，绝对不会错。 那么这部经《无量寿经》的汇集本出现在今天，在这个时代。 这个经书距离我们大概70年的样子。70年前，夏莲居老居士用了10年的时间完成这一桩大事，这大事因缘。 末法王后9000年的人靠什么？肯定靠这一部经。这一部经是无量寿经五种翻译的本子，把它汇合起来，编成一个新的本子。 读这个本子，等于说是5种原译本你全部都读到了。这是经宗最好的本子，现代人有福了，你才遇到啊。过去修净土的人。 因为5种本子太多，念起来很不方便，所以大家都采取小本《阿弥陀经》，依靠莲池大师的疏钞，藕益大师的要解。 作为修学净宗最主要的依靠，那么这个汇集本出来之后，真正的依靠出现了，净宗第一经。 名实相符了。那么紧接着，黄念祖老居士的注解有经有注。我在早年给这部经编了一个口判。 赵朴初老居士非常赞叹，汇集本成就了，科会成就了，注解成就了，无比的欢喜。净宗往后一片光明，弥陀慈光普照。 我们今天在此时此处，
大家在一起学习。这个因缘无比殊胜，稀有难逢啊！啊，真正是百千万劫难遭遇啊！啊，最重要的是对这个经有正确的认知，真正能够理解它。依教修行，在这一生中呢，决定要成就啊，所以这真定就很重要。